我扣掉就是公务以外的时间，原来可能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事。对。现在都不行了。OK， 所以是男朋友占用太多时间喽。之前他有煮一些家常菜，都还蛮好吃。真的啊，哇！今天来到了我们新北市双溪区的马蜂农场。哎 ，Hello， 刘大哥，嗨！啊，你在干嘛？你从哪里回来？从田里刚回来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对啊，山药。哦，对，因为我吃过我们原生种的山药，但是我只知道它上桌在桌上的样子，我不知道它就是刚下来的时候是长这样子。哇，这一桌丰富的食材真的是非常的吸引人，那我们是不是就赶快去料理？今天的委员上菜呢，我们请来的是立法院最漂亮、最年轻、厨艺不知道是不是最好的委员，欢迎品瑜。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准备的是山药鸡汤，你要不要接受我们的挑战？我可以来尝试看看，但麻烦大家就是一步一步教我，我一步一脚印的来做，就跟我们师傅一样。好，我把它切一切，这样会不会比较好处理？天哪，大家要知道我要闪远一点哦。哎，不错。所以你在家完全没有煮过饭吗？没有哎，因为我们家煎个荷包蛋不会。但是我在荧幕前告诉了大家，我不会用。这个削皮刀哎，好尴尬啊！还是剪掉，这一段剪掉。所以平常在家你根本都不会碰这些东西的。我之前有切过猪肉，嗯，因为有一年就是我那时候还是林强州住，然后臣服于他的这个胁迫之下，就是陪他去做那个做菜肉粽。好，所有食材都准备好了，现在我们要来炒，对不对？你知道为什么要用黑麻油吗？比较好吃。我扣掉就是公务以外的时间，原来可能可以做一些其他的事。对，可是后来、就是、现在都不行了。OK， 所以是男朋友占用太多时间了，这样不行哦，不行哦。哎、欸，那他会煮饭吗？会，他会煮，蛮会煮。他的拿手菜是什么？哎、欸，我不知道是什么，但之前他有煮一些家常菜，都还蛮好吃。真的，你酒量好吗？普通吧，普通 OK， 那所以是为你准备的，今天直接下两瓶不加水。妈妈很豪迈，要你全家了。哇，哇，看起来真的好好吃哦。我本来还有点害怕，好香哦。现在看起来就很正常。好，我们在炖鸡汤的同时，我们现在要来处理我们的鲍鱼，这个也是我们东北角的特产。那你们家另一半平常做菜有什么习惯吗？有的人可能说我一定要听音乐啊，或者是我一定要配一杯红酒啊，或者是什么？他有特别没有？对，他就是默默的。他也不会想要叫你跟他一起吗？我会说要弄，嗯，对。可是我他会很害怕的说你千万不要进来。我的天，被我弄得好糟糕哦！噔噔噔噔，哇！嗯，味道如何？哦，妈妈打几分？差不多100分。哇，然后满分是1000分。你评几分？100分。也是100分，满分就对了。哇塞，你今天的那个小厨师可以有一个赞，可以有赞。对，你自己吃的，你觉得给自己打几分？糟糕，这是什么大考验？好了，我给我自己87分，不能更高。87分不能更高。谢谢委员今天来参加我们的节目，我们的委员。